以后不要脸，赶紧去那里动一下，不要在我这儿待着。还有稍微不要动手，好吧？我跟你说你滚，你怎么不滚呢？把你机长叫过来，你再趁早滚一边去。我在后面跟你说一遍，我在后面说，把你机长叫过来，不不跟你好吧？然后以后不要脸，赶紧去那里动一下，不要在我这儿待着。还有稍微不要动手，好吧？我跟你说你滚，你怎么不滚呢？把你机长叫过来，你再趁早滚一边去。我在后面跟你说一遍，我在后面说，把你机长叫过来，不跟你。